如果说有一种水果可以润肺止咳，想必你一定会想到梨子吧？尤其是冬季这个咳嗽高发的季节，适当吃一些梨子就可以润肺补肺养肺，真是又有口福又能养生，一举两得。秋梨含有丰富的维生素、钙、磷、铁等营养物质，可以帮助身体维持各项生理功能的顺利运行。除了生吃以外，秋梨还可以蒸熟了吃，如冰糖炖雪梨，有助润燥化痰。此外，秋梨也可以用来制作秋梨膏。秋梨膏具有润肺止咳化痰等功效，可以帮助缓解咳嗽等症状。秋梨膏的做法是将梨汁、姜汁、蜂蜜、冰糖等原料混合熬制而成，具体做法可以参考以下步骤。准备原料：梨汁、姜汁、蜂蜜、冰糖。将梨汁和姜汁混合在一起，搅拌均匀，加入适量的蜂蜜和冰糖，搅拌均匀。将混合液倒入锅中，用小火熬制，不断搅拌，直到液体变得浓稠。将熬制好的秋梨膏倒入干净的容器中，晾凉后即可食用。秋梨膏不仅可以润肺止咳，还具有清热解毒、润喉止咳等功效。但需要注意的是，对于脾胃虚寒、大便溏泻等人群，不宜食用过多秋梨膏。快拿秋梨膏给我！我靠，